老板在旋转。哎，厉小姐，厉小姐晕倒了！啊啊！厉小姐，小小姐，这可怎么办？先别慌，所有的流程继续推进，继续。只要你说的数字不变，我保证这次的演出开天窗。林小姐，林小姐，林小姐，林小姐。 马上演出就开始了这、啊哎，这、是、这个怎么办呀、啊？要不叫什么车呀？对,啊、对，谁也没想到。韩公总可是说过不能出现任何意外。这这怎么办啊？这怎么办？这太危这,这麻烦让一让，我等一等。啊！林小姐没事了吧？ 林小姐又晕倒了，莫慌，林小姐真是气血双虚，待我帮她舒活一下筋骨，马上好的就能跟没事人一样。啊！你谁啊？你有病啊！林小姐这不挺精神的吗？那你赶快准备一下吧，那么多人都等着看你演出呢。言而无信可不是什么美德、哦。 去吧，哎，你小姐，演出马上开始了，你让我们怎么办呀？爱、哎、找谁找谁去，就找个人说今天的演出取消了。哎哎，我找谁上去说呀、啊？说哭就能哭，也算是一计之一。 是谁？那个我不是你。嗯、你是飞。怎么称呼？啊，哦，石花花。石花花有没有这个人？没有。那他的工作是哪来的？今天之前就从未见过这个人，是吗？ 好，oh, 我知道了。那个狗还挺可爱的。武术哪学的？家传。为什么重人工作人员会离公司？找人。找到没有？还没。别人让你上台宣布取消演出，你为什么直接打了一套拳？ 我上去刚想讲话，音乐就响起来了，然后底下那么多人看着，你不表演点啥，怪不好意思的吧？谢谢。啊？不管你是出于什么原因站在舞台上，都让发布会取得了不错的反响，总之比取消演出好得多。嗯、可能后续需要你跟我们团队配合一下，看看怎么样能把你并非代言人这个事情说清楚，可以吗？嗯。 因为南宫小小是我的合伙人，他会和你对接后面的事情。作为感谢，这次演出的报酬，你也可以跟他谈一下。爷爷还在公司吗？我要跟他解释一下。老邹总在发布会结束之后就离开了。那你和这位石花花对接结束之后来找我吧。哦，对了，他要找的人你帮他找一下。你要找什么人？ 我找周鸿生。